洋人的炮火已经打到山东了。丁宝桢听到消息后的第一反应就是炸毛，敢打他的百姓，这着实没把大清放在眼里啊。更何况这还是丁宝桢的管辖领域，怎能让老百姓在家门口就受欺负呢？当机立断要混这个洋人。不过在此之前，丁宝桢可不想直接跟洋人沟通，怎么着也得挫对方的锐气。自打进入公堂之后，丁宝桢就没有看洋人一眼，无论对方如何呼唤贵国粗暴无礼，丁宝桢也不曾搭理，而是直接跟下属确定事情的起因和经过。洋人见到自己被忽视，当即不高兴了，直接走到丁宝桢的面前，埋怨对方不理自己，甚至连基本的待客之道都没有。丁宝桢瞬间不耐烦，痛斥对方不懂得规矩，下一秒就命人将其大打20大板子。如果不是属下拦着，丁宝桢还真的解气了。板子肯定是打不得的，这不过是丁宝桢与下属之间唱的双簧罢了，而自己唱的自然是红脸。在关键时刻，由下属说明洋人的身份，丁宝桢这才假装愧疚，甚至还让人带着洋人去吃饭，必须好吃好喝的伺候着。从始至终都没把洋人的话当一回事，反而用一桌酒席平息了所有的矛盾。看得出来，丁宝桢是故意给洋人一个下马威的，而且他就是要让洋人知道，在大清的公堂上，无论是什么人都不能那么没规矩，不让他跪地就已经算是很仁慈了。如果不是洋人的身份，随时可能带来一场战场，丁宝桢的玩笑不能一直延续下去罢了。当然，他可没有退缩的意思，连夜命人假扮官员，专门当着洋人的面上演了一场备战的戏码。在意识到自己惹了不小的麻烦之后，洋人只能选择撤退。天知道丁宝桢的内心有多虚，他做的不过是一个空城计罢了，其实手底下一个兵都没有，甚至连炮弹都少得可怜。而洋人那面已经是全副武装好且训练有素的军队，万一真的开战了，那可不是简单的两败俱伤，而是大清的惨败。不过丁宝桢的计谋还是很厉害的，冷落洋人，让对方知道大清是有实力跟洋人作战的，给对方一个下马威，也让对方明白他可不是好惹的，只有把国威给立住了，丁宝桢才能有资格去谈判。而他呵斥下的20仗，算是把为官者的大智慧给暴露了。他真的是难得的好官，难怪那么有底气去做自己想要做的事情。好官难得，丁宝桢的存在是大清的福气，奈何他一个人的力量还是太薄弱了，再加上大清真的落后太多，逐渐走向没落是必然的事情。不过丁宝桢这一生无愧于朝廷，也无愧于国家，毕竟他一直都在做力所能及的事情，只是能力有限，实在改变不了大清的国运罢了。